女孩正在专心创作，头顶上忽然响起一阵咚咚声，她抄起一根棍子，愤怒地捅了几下屋顶。可那阵咚咚声不仅没有停下，反而还变本加厉了。女孩的心情越来越暴躁，偏偏这时楼下邻居打来电话，让她不要发出咚咚声。女孩正想说声音不是自己发出来的，楼下邻居就已经挂断了电话。咚咚声一直持续到了天亮。她本以为折腾完这一晚后，楼上就可以安静下来了。然而到了第二天晚上，除了咚咚声，还有其他奇怪的声音响了起来。小美摘掉耳机仔细一听，那似乎是一阵阵冲水声。她愤怒地站了起来，拿着棍子戳着屋顶，但那道声音反而越来越大了。小美又耐着脾气忍了一晚，第二天天一亮就来到楼上，在楼上邻居家门上贴了张字条。只是她发现楼上的门并没有锁好，于是便轻轻扒开了那条门缝。계세요?아무도안계세요?小美好奇地走进黑漆漆的房间，她慢慢往房间深处摸索，不料房门忽然之间关上了。小美壮着胆子继续前进，没走几步就听到了诡异的吼叫。她跟着声音打开一扇门，看到一道黑影扑了过来。小美惊恐地坐了起来，发现刚才只是做了一个噩梦。第二天吃早饭的时候，小美问父亲昨晚有没有听到奇怪的声音。父亲说自己什么都没听到，并怀疑是不是女儿天天熬夜产生了幻觉。但小美却表示韩国人不需要睡眠，她不可能产生幻觉。这天晚上，小美又熬到了凌晨。楼上一旦发出任何声音，她就会立马冲到窗边，探出半个身子仔细观察。发现有人从楼上离开后，她恰好时间冲到楼下，偷偷记录着哪辆车开走了。因为楼上一直没有住人，她就这样一连筛查了好几天，最终将目标锁定在一个大叔身上。她看到大叔从一辆商务车上搬下来了什么东西，将那东西装上手推车后就离开了。小美见状连忙跟了上去。上楼后发现男人经过的地方留下了一道断断续续的水渍。小美用手蘸了一点水，但也没尝出个所以然来。这晚大叔一直没有离开房间，小美只能先回家再做下一步计划。然而马上就到中午了，大叔还是没有离开房间。于是小美盯上了大叔的商务车，她绕着车子观察了一圈，然后不经意一拉，竟然将车门拉开了。眼看四下无人，小美就壮着胆子来到车上。她发现了一本奇怪的经书，还有几瓶包装独特的水。就在她想要进一步探索时，楼上的大叔出来了。小美连忙躲了起来，她震惊地瞪大眼睛，竟然在车座下面看到了一把染血的小刀。万幸的是，大叔上车后并没有发现小美。小美松了一口气，开始思考怎么离开这辆车。然而就在这时，她的手机竟然响了一声，恰巧大叔也收到了一条信息，这才让小美躲过一劫。但是下一秒，小美的手机又响了起来，